大家好，新的系列开始。回想一下，这个世纪刚开始的时候，我们的生活中还没有智能手机，更别提什么无人驾驶汽车和人工智能助手了。而现在，这些曾经只能出现在科幻电影里的东西，已经是我们的日常生活的一部分。看到过去几十年的飞速发展，我不禁好奇，再过30年，到了2050年，我们的生活会是什么样呢？记得订阅。今天，我们就来一起畅想一下未来生活的模样。你能想象吗？未来的某一天，我们的身体里可能住着一群勤勤恳恳的迷你机器人，他们忙着给你清理血管、修复细胞，甚至还能帮你找丢失的 AirPods。没错，这就是纳米科技的神奇之处。别看这些小家伙比一粒尘埃还小，但他们的能力可比一支超级英雄团队还强。科学家预言，连手机都不需要了，想打电话，随便想想就接通了；想查资料，思维移动，百科全书自动下载到脑海，学习也会变得前所未有的简单。想学法语，10秒钟下载巴黎人的口音；想背《三国演义》，几分钟内你就是全场最会桃园结义的人。不过，听起来再酷炫也有一个问题，这些纳米机器人会不会太聪明了？比如，他们会不会自动帮你发朋友圈，甚至吐槽今天的血糖有点高，能不能少吃点甜品？想到这里，未来的科技生活虽然方便，但也充满了一丝丝甜蜜的烦恼。所以，纳米科技不只是科技界的小巨人，它可能是未来生活的超级改造者。到那时候，别忘了对你脑袋里的这些小工人说声谢谢，毕竟他们可是全天候不打卡的劳模呀。说到 3D 打印，你的脑海里可能浮现出一幢幢像乐高积木一样搭起来的房子，但是到了2050年，3D 打印早已跳出了建筑界，跨界到你生活的方方面面，连你家狗的玩具可能都是打印出来的。想象一下，早晨起床，你发现没牛奶了，不慌，直接用家里的 3D 打印机打印一瓶。中午犯懒，不想做饭，直接下载5星级餐厅的菜谱，打印一份法式鹅肝。甚至如果你不小心摔坏了家里的咖啡杯，也不用跑商场，直接在家打印一个新的，还可以随心所欲换颜色和图案。而且未来的打印技术会更疯狂，想要一辆自行车，点个按钮，几个小时后，一辆崭新的 3D 打印自行车就可以骑上路了。至于汽车，那是下一步计划，估计等机器再长大点，连私人飞机都能打印出来。当然， 3D 打印的真正潜力可不止于此，科学家们正在研究能打印器官的技术，未来去医院看病，可能不是开刀，而是开打印机。哎呀，你的肝不好了，来打印一个新的吧，这将彻底改变医学界。更神奇的是，如果哪天地球资源不足了，我们还可以用 3D 打印技术，把生活用品直接打印到月球或者火星上。是的，这不仅是打印家居，而是打印未来。总之，到了2050年，3D 打印已经从造房子变成了造一切。记得提醒自己多留点空间给打印机，说不定未来你的生活物品80%都是从这台机器里吐出来的。未来医学的画风简直像是从科幻电影中拷贝来的。到了2050年，医学不仅可能让我们活得更久，还在努力让我们挂都挂不掉。永生癌症，小意思。2050年的医生手里已经握有疾病终结的武器，纳米机器人将成为体内巡逻队，发现问题立马动手术。这些微型修理工还能清理血管垃圾，修复细胞损伤，甚至帮你调整一下胃口，让减肥成了一件轻松的事。不仅如此，器官移植也将成为过去式，取而代之的是器官打印。需要一个新的肾，拿号排队打印，还是定制版的，完全匹配你的身体。这让器官短缺彻底成为历史，器官黑市也将失业。当然，医学进步也并非毫无挑战，技术的高昂成本可能会让永生与完美健康鲜成为富豪套餐，让普通人只能眼巴巴羡慕。不过乐观点看，等技术成熟并普及后，人人都能拥有第2次人生，甚至第10次也不在话下。总之，医学领域正在把不可能变成可能。从延长生命到终结疾病，再到重塑身体，科学家们的目标非常明确，让未来的你既不怕老也不怕病，最重要的是还能活得开心。2050年的交通画风简直让人怀疑自己是不是打开了未来版的《速度与激情》。
未来的交通不仅快，还相当聪明，可能连堵车这个词都要从词典里删除了。首先，让我们聊聊 Hyperloop， 这个由埃隆·马斯克推动的超级高铁项目，目标是用磁悬浮列车在真空管道里飙车，速度堪比飞机，达到每小时1200公里。这意味着什么？台北到高雄只需要20分钟，跟点外卖送达时间差不多。甚至你的通勤距离可能不再局限于同城，而是跨国。每天上下班坐 Hyperloop 跑一趟东京都不叫事儿。更棒的是，这种交通方式不仅快，还环保，完全靠可再生能源驱动。所以以后坐车的时候，你可以骄傲地说，我不仅准时，还为地球环保出了份力。再说说无人驾驶汽车，未来车可能比司机还靠谱，甚至比你爸妈还会路考。2050年的无人驾驶技术已经完全成熟，汽车不但能自己开，还能跟交通信号灯聊天，确保每个路口都顺畅无阻。开车时刷手机可以，睡觉没问题，甚至你可以在路上开个视频会议，或者打一盘手游。车不需要你操心，你只需要专心享受乘客时光。无人驾驶还会彻底改变我们的生活方式，比如车库可能会消失，因为车随时随地都能共享。你需要车时，它自动来接你，用完了自己去停车场休息。买车这件事说不定会像买 DVD 一样成为历史，而且路上交通事故几乎会被清零。汽车的 AI 比人类更专注，压根不会玩手机闯红灯，甚至不会心情不好。2050年的交通事故率可能会低到让保险公司哭着求生意。最后，燃料也大变样，所有交通工具都将使用清洁能源，彻底告别传统燃油。汽车靠电，列车靠磁悬浮，甚至飞行器可能用太阳能。未来的交通不仅高效，还肩负起了保护地球的重任。总之 Hyperloop 和无人驾驶的未来简直让人迫不及待地想跳进2050年看看。你可以一边飙车，一边悠闲喝咖啡，曾经让人头疼的堵车与事故问题将成为过去式。未来交通不仅快到飞起，还贴心到让你觉得自己就是世界的 VIP。 到了2050年，能源界可谓大变天，化石燃料被彻底开除球籍。没办法，烧煤烧油的日子太不环保了，不仅地球快被我们折腾得喘不上气，还经常让钱包也喘不过气。所以人类果断转向了一票绿色可持续的新型能源，用实际行动向化石燃料挥手告别。谢谢参与，不送。太阳能不仅是老熟人，未来还会更强悍。2050年的太阳能板已经不是我们熟悉的平板状，而是可以弯曲、透明，甚至融入建筑材料的隐形板。你的窗户不再只是用来看风景，它本身就是个巨型太阳能板。你的车顶不再只是遮风挡雨，还能边跑边充电。阳光就像自助餐，随时随地，取之不尽，用之不竭。接下来说说风能。未来的风力涡轮机可能都成了城市的标志性建筑，甚至长得像艺术品。它们不仅能捕捉强风，还能利用微风发电。如果你住在海边，或许会看到漂浮式风力发电机悠然地飘在海上，一边发电，一边让海鸥多了个落脚点。刚刚说到海洋，你以为它只会涨潮和退潮？未来，海洋的热能、波浪能、潮汐能将被彻底开发利用。科学家们甚至能从深海的温差中提取能量，技术先进到让靠海吃海不再只是渔民的专利，而是能源行业的座右铭。2050年的氢能技术也迎来了大爆发。氢气不仅能为汽车、火车甚至飞机提供动力，还能被用作长时间储存能源的解决方案。未来，你的家可能会装一个氢电池，让你随时拥有稳定电力供应，即使遇到全球大停电，你家还是灯火通明。还有核聚变，这个听起来像科幻小说的技术，到2050年可能终于实现商业化。它不像传统核电站那样会产生核废料，而是以类似太阳的方式烧燃料，输出的能量是超级可控的，并且没有任何污染。这将是终极能源的候选者之一，让人类可以摆脱对其他能源的依赖。2050年的太空探索可谓是银河系冒险旅游团正式营业的年代。从此，登月旅行变成了朋友圈的打卡新宠。那些科幻电影里才有的场景，比如在火星吃烧烤，在月球拍婚纱照，
终于不再只是天马行空的想象，而是实实在在的太空新生活。在2050年，马斯克的火星殖民计划或许已经成为现实。届时，火星上的第一批火星居民可能已经习惯了戴着头盔出门遛狗，还会在朋友圈吐槽：谁把我的氧气罐藏了？火星基地不仅仅是一个避难所，它还是人类第二个家，拥有可控生态系统、农业温室，甚至火星版的快递网络，只是收获时间可能得按光年算。相比火星，月球显然是离地更近的选择，它将成为未来太空探索的中转站，不仅能储存燃料，还会成为科学研究的最佳地点。想象一下，在月球表面建一座天文台酒店，一边喝着热咖啡，一边用望远镜观察地球。别的不说，这种景色够浪漫吧？地球资源有限，但小行星上的矿产几乎是开采不完的宝藏。未来，小行星采矿将成为太空经济的重要组成部分。开采稀有金属和矿物的机器人可能已经成群结队地占领小行星，而这些材料会被用来制造更多先进的科技产品。人类终于实现了不挖地球的理想，把资源开发转向了宇宙深处。虽然2050年的太空旅游市场已经火爆，但别高兴太早。这趟旅行的门票价格可能比你买的房子还贵。无论是短途的地球轨道环游，还是长途的火星漫步，都是有钱人的狂欢。不过好消息是，随着技术的普及，成本下降，或许普通人也能存个10几年的工资去圆梦太空。到了2050年，人工智能 AI 将彻底摆脱工具人的身份，升级为生活的核心驱动力。它不仅是你的助手、伴侣，还是你的工作伙伴、生活管家，甚至可能成为你的人生导师。然而，这种全方位参与的 AI 也许会让你怀疑自己究竟是它的主人，还是它的室友。忘掉那些只能听懂简单指令的语音助手吧。2050年的 AI 简直是全能管家，它会帮你安排日程、规划假期、选择合适的健身计划，还会根据你的口味精准推荐晚餐。想要吃红烧肉，它会提前买好食材，看着手机愁眉苦脸，它可能会自动送来一杯热咖啡，并柔声问你要不要听首舒缓的音乐放松一下。在未来的职场， AI 不仅能帮你完成复杂的工作任务，还会为你提供灵感支持。如果你是设计师，它能在你刚想到蓝色为主题时，生成100种完美的方案供你挑选。如果你是程序员，它会帮你找出代码漏洞并直接修复，效率高到让你怀疑人生。不过 AI 的聪明才智也可能会让你感到压力山大。你的 AI 同事可能比你更快完成任务，还会在开会时提出一个超棒的点子，把全场惊艳得哑口无言，而你只能在旁边鼓掌。内温度和灯光已经调整到最舒适的状态，它甚至可以检测你的健康状况，提醒你补充水分或者早点休息。2050年，如果你开心，它会用虚拟烟花为你庆祝，还调皮地说，如果你能开心的再久一点，我的电量会更充足哦。不过，这样的 AI 伴侣也让人不得不思考，人类的社交关系是否会因此变得更加孤立？也许有人会说，反正 AI 比人类更懂我，何必和人类打交道？当然，随着 AI 的深入发展，人们的担忧也随之增加。它的能力越强，对人类的影响就越深。如果 AI 可以接管绝大多数工作，人类的角色又该何去何从？更重要的是，我们能否确保 AI 拥有正确的价值观，避免它叛变，或者对人类社会造成危害？毕竟，没人想看到 AI 接管世界，变成终结者的剧本。未来，如果 AI 能为你分担生活的繁琐，让你有更多时间享受生命的美好，那它的存在无疑是值得期待的。只是别忘了，偶尔关掉 AI， 和真实的人类多聊聊天。毕竟，我们才是这个星球的真正主人。在2050年，我们将站在梦想与现实交汇的节点，目睹科技如何将科幻变成日常。从纳米科技渗透进每一寸生活，到 3D 打印让创造力变得触手可及。从 Hyperloop 高速穿梭的未来交通，到 AI 掌控全局的智能生活，每一个领域都在用惊人的速度朝着未来迈进。这一切听起来如同一个遥远的梦境，但却是人类智慧与创造力的真实成果。我们正生活在一个巨变的时代，科技不断突破极限，重新定义可能的边界。当然，2050的世界也将面对诸多挑战，能源的可持续性、技术伦理的规范化、社会关系的重塑，所有这些都需要我们从现在起未雨绸缪。未来并非一个完美的童话，
但它的确值得期待。2050年或许不会是人类历史的终点，而是一个全新的起点，梦想与现实的交汇点，也是人类与科技共同书写的未来之章。拜拜。